你想玩到什么时候啊？雾气太浓，一时不察。我手链呢？我手链掉进去了，掉到长生池里。你帮我取。多谢魔尊大人。可以走了吗？软的不行，只能来硬的。虽胜算渺茫，但只能靠武力了。是凤香尊者，真是天助我也。竟敢摘取长生莲！机会来了，挨一下就挨一下吧。我们既已拿到长生莲，就快走吧，不必在此跟他缠斗啊。想走，没那么容易。魔气，暗影魔修怎会出现在人界？难道万仙阵已破？尊者，我们并无恶意。你看这长生莲并未长成熟，就算吃了也得不到长生。只是我的故人曾用这莲心子救我，所以我想留下此物，为他兼医关种。为了医关种摘取长生莲，你们好大的排场！别杀他！乾光，你怎会在此地？凤香，我一直都在。哎，啊！乾光和凤香的困境乃神力所造，你是怎么做到让他们见面的？本尊连神族都图得，又岂会被区区轮镜之力所致？可轮镜说过，代价是天命收取的，不可改变。不可改变。本尊是破天命而出的人，天命的规则，能奈我何？
就算你能打破轮镜的诅咒，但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难道你是为了帮钱光和凤香弥补遗憾？哎呀，我们魔尊大人为了帮人，可真是用心良苦啊！用心良苦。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啊，钱光君。但似乎这次你认错人了。似袭人，不是袭人。本尊与他并无任何相似之处。是否与之前的那位故人一同前来？若还遭遇同样的困境，是否还愿意拼死救他？你们所谓的感情真是太可笑了。钱光君倒是不必如此着急论证本尊与他之间的关系。你除魔卫道这么多年，应当很清楚魔与正道之迥异。所求有异，但本心无异。你此番前来，有什么事找我？凤香被一日轮回困住了6000年，这虚假可笑的长生，反复无尽的折磨，你想助他解脱却不得。但若是本尊可以帮你，你有办法？上古之时，天生10日，被设下9日，而这落巫山便是9日的葬身之处。这天地间的力量不会凭空而生。轮镜所设的一日轮回，便是依靠9日循环运转之力而成。本尊可以以血月取走这9日之力，一日轮回顷刻消散。只不过，我与凤香在此煎熬6000年，深知所求与代价的对等。你直说便是。以凤香当年的伤势，若是没有一日轮回，她活不过几年。她靠一日轮回偷得了6000年的时光，若一日轮回消解，她也会一并消亡，以偿还规则的损失。你既然来找我，必有破解之法。告诉我，如何破解？解法倒是不难，因命偿命罢了。是否以我之命替他偿还，他就能活？钱光君，你可要想清楚了。别把本尊想得太好，本尊的用心尚来不纯。那这不纯之中，就没有一点儿恻隐？并没有。你说没有就没有吧。哎，你等等我！原来我所求的长生，不过只有1日。是我不好，都怪我的犹豫怯懦，才酿成了不可挽回的遗憾。
没有说出口的，又何止你一人？既然有缘无分，错过就让他错过吧。为什么你还要卷入到这场诅咒之中？因为我不接受，我想强求，看看结果是否会有所不同。这就是你想看到的结果？我被困于一日，而你只能在我沉睡的时候脱身片刻，在这里数过6000年的花开花落。凤香，你可能不记得了，我们也曾有过3万多个相爱相守的白日。在我找到你后的第1个100年，我们其实日日相见。你怎会在此？凤香，我是特意来寻你的。你伤势如何？不劳乾光君费心。长生莲成熟还需要时间，我陪你等。你怎知我在等长生莲？自你走后，我一直都跟随你的脚步，自然知道你心中所求。你心所求，有修行，亦有我，对不对？你不想答，那就由我来答。乾光此生，心有大道苍生，亦有尊者凤香，此心不渝。可你之前说过，你已有钟情之人。但那人为何不能是你呢？从始至终都是你。凤香，你能原谅我的怯懦和愚笨吗？愿意和我重新开始吗？这些话，你为什么不早点说？长生于你，我选你。凤香，我是特意来寻你的，你伤势如何？不劳乾光君费心，我还有事。乾光君回仙盟吧。多亏了你，暗族已被封印，人界从此无恙。你一个人在此，不无聊吗？不无聊。是我无聊，
需要尊者相伴。我可没这个时间。无妨，本尊有这个时间。每日醒来，你都不再记得；每日醒来，我们都重新相爱。凤翔，你能不能原谅我，给我一个重新开始的机会？你为何如此娴熟？你是不是另外有了道侣啊？哪有什么道理？我的心里只有你。哪来另外的道理？不过是这3万多个白日，我都重复着同样的告白与纠缠，熟而生巧罢了。6000年，200多万个日日夜夜，只有你一人知道，只有你一人记得。其实痛苦的不是我，是你。有件事情我想跟你说，其实我在很早之前就心悦于你。我想在我还记得的时候，告诉你我的心意。在那3万多个白日，我有说过这些吗？那就好。其实我们6000年的错过，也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骄傲，不允许我在你面前表露半分。你的骄傲没有错。凤香尊者精彩绝艳，俯仰天地，你这一生就该是骄傲的。那今晚的血月，今天的相见是怎么回事？解你一日轮回，代价是什么？神魂陨灭。今晚将是我留存于世的最后一晚。若是用你的命来换，我不从我愿。们能相见的那一刻起，已成定局。是刚刚那个人，我去救他。是我所求。起初我是因为怕无法永远陪伴你，我才向轮镜许愿。可这6000年，我终于明白，长生久世，并不是生命真正的意义。永远相守，也不是情爱唯一的证明。你还记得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我跟你说过什么吗？不见众生相，如何破法相？不兴眼前事，何以归长生？凤翔，你不应该困在这里，你应该去大千世界，看一看人间的烟火。可是你会死。你我是同盟，是战友，是伴侣。
无论哪种身份，除了羁绊之外，还有一个词，叫成全。凤霞，原谅我，这次我先走。可我不想让你感受失去的苦。我会抹去你的记忆，你醒来之后，你会忘记我，忘记这6000年的执念。答应我，忘记我之后，要做一个欢乐无语的凤翔，好吗？若是我不允呢？那我便再强求一次。凤翔，你是知道的，我自然有办法。每次与你斗，我都斗不过。凤翔，再睡一觉就好了。等我睡醒之后，我就彻彻底底的把你忘了。到时候，我去看我的众生，见我的烟火，你可别后悔。心随我跃起时间的花火，我心田与你仿若桃花渐多。历经过山长水阔，任谈笑自若，只因情伤我，只因你如错，芳华灼灼。你这人倒有点意思。凤翔，乾光心中早有钟情之人。苍野满阁秉烛观月色，眼睛深盼得与你成说，你桃花面转过，如暖风挽尽了缄默，青丝朵朵，千山经过，我心默默。历经过山长水阔，任谈笑自若，只因情伤我，只因你如错，芳华灼灼。感谢二位帮我完成夙愿。感谢？感谢什么？我的结束，便是凤翔的新生，自然要感谢。各取所需罢了。为将凤翔的记忆抹除，待他醒来之后，不会再记得我。七凤灵凶险，今夜凤翔虚弱，我还想请二位再帮我一忙，帮我照看好他，拜托。你和你们的爱都不会再被他记得，也就不存在了。你真的甘心吗？爱没有不存在，他欢喜无忧的每一日，都是我爱的归宿。
走吧，那我便随你去见见这众生相，行行眼前事。尊者在灵居岛过得如何？有劳宗主关心，一切都好。凤翔尊者偷换了阵图，不请入寺门。此情人不必问长路多远，时间飞逝，为爱身披风千年雪，穿越也不过一瞬。不负遇见，为盼昙花间多陪你那一天。凝望那一个人，一场梦，再别无所恋，此生无忧无怨，陪在你身边。珍惜值得的，不要等。为爱身披风雪，穿越流年，不负遇见，为盼桃花千朵，陪你那一天。凝望那一个人，一场梦，再别无所恋，此生无忧无怨，陪在你身边。你们怎么还在这儿？尊者认识我们？莫非你们当我老糊涂了不成？昨日你们来这无水之地寻长生莲，还与我打了一架，这就忘了？他也有了昨日的概念，可见已打破了一日轮回的诅咒。那是舒适营。你这人还真小气，不过也没什么不好承认的。你的修为在我之上，是我输了。这长生莲，你们想拿便拿去吧。长生莲100年才开花，尊者若想要，还得再等100年。在这儿等100年，就为了一朵长生莲，无趣，实在无趣。尊者来这无水之地，不是为了找长生莲寻长生吗？寻长生？我只是好奇这地方是否真的有长生莲，不是为了寻长生。况且小姑娘，你真的觉得长生就是一件幸事吗？尊者可是要去寻乾光君？乾光君是谁？我为何要去寻他？人人都知，乾光君是仙盟第1任盟主。仙盟都是一帮除魔卫道的刻板家伙，我才不愿与他们为伍呢。甚是同意。那尊者现在要去往何处啊？还没想好。不过这天下之大，总归有些热闹有趣的地方。我劝你们也别留在这清冷之地，浪费光阴。大梦初醒，已千年，
曾经无法忘记，亦不可相见之人，终究是放下了。你真的相信他忘记了？忘没忘记，只有他自己知道。只要他能放下，我信不信不重要。你呢？你放下了吗？我有什么放不放下的？既然长生莲已经拿到了，故事也看完了，速速去雍雪城。浅光，对不起，我没有守诺。你我修为相当，若我不愿，你抹不去我的记忆。带着记忆虽然痛苦，但我依旧不想忘记你。你所希望的事，我会努力达成。见众生，见烟火，我会如你所愿，洒脱而无忧，骄傲而坦然。南庄主，麻烦你将此物转交给凤瑶姑娘，一份薄礼，感谢她这几日对我的照料。尊者身体可以恢复如初。体内的魔气虽然被驱除，但执念根生，仍有心魔。有心魔者未必为恶，无心魔者未必不生恶。很多事都是一念之间。天命也有所知吗？尊者可要关我的心？我被心魔所扰，若能站在千万年的更高处，是否可以看破一二？时间也并非看破与否的关键。知易行难，若能拿起，能放下，便也不去强求。告辞。你当真打算一直避之不见？玄性观察入微，不再相见，对彼此都好。他应该已有所察觉。到底是血脉之亲，连喜好都颇为相似。不必团圆，各自安好便好。这么晚了，你来干嘛呀？你哭了？我没有，只是今天晚风有点凉，眼睛有点干吧。今夜我夜观天象，
发现天象异动，这双星忽明忽暗，对我很是不利。于是呢，我就这么掐指一算，哎，我发现啊，要给心爱之人送上心爱之物，才可以化解，爱人欢喜，方能照我。想要我照你呢，也得看这个礼物合不合我心意，我喜不喜欢。那是自然。看来我这铸造法器的天赋还是挺强的嘛。我就稍稍这么一研究，就把浮世之剑给完美重铸了，怎么样？浮世之剑与一般的剑不同，它的剑身和所有的矿石都相斥，因此未有重铸之法。想必你花了很多的心思吧？傅兰生，谢谢。你我之间何必言谢呢？我还想看你一人一剑，都是人族之巅呢。那都是我少不经事的狂妄之言罢了。经历种种，我早已看清自己的平凡。我徒有9窍，修炼10数载，仍是金丹期。师父将毕生修为传给我，我才堪堪度过元婴。这一路走来，想要做的事很多，做成的却很少。这浮世之剑本是历代镜花宫公主的象征，那日在暗域，我却连它都未能守住。浮世剑断，终究是我自己无能吧。所以，你拒绝了你的师姐们让你继任镜花宫公主的提议。秋敏，你一点都不平凡，你愿意舍身去救那些曾经嘲讽过你的师姐们，你也无畏于能力强你那么多的何宪我，屡次面临险境，都毫不犹豫地挺身而出，并且你还经常说出那些让我觉得很震撼的话。人性嘛，总是趋利避害的，但是你每次都是明知不可为而为之。每次我看到这些，我就会想，我是不是应该再努力一点，再勇敢一点？今日你怎么净捡些好听的话说？不是好听的话，是真心话。秋敏，在很多你未曾注意的时刻，是你照亮了我，我也相信，一定能照亮更多的人。你要是不相信你自己，你可以相信我。不仅我相信，很多人都相信你。在所有的弟子当中，也就只有你，从未刻意去参悟，却毅然做到了无执。无执则无心魔。玄心啊，
你的道心已经超过师傅了。不是的，师傅，我也有执念，我也有心魔。执念、心魔，一念成神，一念成魔，难道就没有办法令这世上再无心魔吗？弟子惭愧。身为仙魔盟主，难道就无法除魔正道吗？贪嗔痴，身不舍念，道心不稳。该放下时便放下。未得道，可无知。留不住，又如何能无知？无知如何？有知又如何？何必执着于执念？分世无穷尽，人生如朝露。若论本来，皆属无有；若论本来，皆属无有。无知如何？有知又如何？何必执着于执念？分世无穷尽，人生如朝露。若论本来，皆属无有。玄信，师父相信你，你会做到的。心生，则种种执生；心灭，则种种魔生。有执又如何？有执也可无心魔。你为何在雍雪城布下杀阵？明日魔尊会来，请君入瓮。你不相信穆玄灵能完成计划？我不相信一切。风瑶，你可知何为画中世界？又何为画外世界呢？画中世界是你所创，而这画外世界是我们真实存在的地方。那你又怎知你此时身在画中，还是置身画外？平心，就不用分那么清了，无论在哪里都是一样的。平心。若是一切都能平心，便也就好了。何必着急取剑呢？既然都到了故地，不如好好感受一下。你又想玩什么？只是请君入瓮罢了。
你又一次与他联手，想方设法对付本尊。并非如此。我带你到琼居岛和温雪崖，过程虽有欺瞒，但从未想过要伤害你，只是想要净化你，助你重归正途。重归正途，正也好，邪也罢，皆是本尊何来净化？你不过就是和那群愚昧的众生一样，想要一个心怀天下、不顾己念的正道之光罢了。你这玄冰无怪。不错，这究竟怎么回事？魔尊没有净化的可能，彻底的净化之法，就是要将其诛杀。可我在天命书中看到了净化之法。你从未真正的进入过天命书，你进入的是我创造的幻象，你能看到的，便都是我想要你看到的。你处心积虑，步步为营，以净化魔尊为用，却引我践行诛杀之法。不错，无水之地离魔身，其实是用灵水碾魔魂，问血玄冰锁魔骨，其实是以千年玄冰斩魔魄，而现在只剩最后一步，就是用这混沌之力，将魔尊彻底诛杀。这混沌之力是我给你的，我自然也能将其封印。就算你封印了混沌之力，又如何？我早在城中布下了杀阵，宣信突破了法相，升级了炎咒，他率仙盟于外部镇守。魔尊，你逃不出这永血者。你为何非要置他于死地？因为昊天降世，必定毁天灭地，而魔尊与昊天息息相关。昊天创造世界，又怎会要灭世？这并非三言两语可说得清楚的事。你只需记得，若不诛魔尊，昊天降临，必定诛灭世间。难道你想亲眼看着谢雪晨拼死守护的世间被彻底毁掉吗？魔尊的恶念是被天命书强加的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依旧善念未泯，不该就被这样诛杀。若错失这次机会，你便再也无法杀我。你可想好了？这一路走来，我早已看清你并非性恶之人。就算昊天降临，我也相信人定胜天。正如昭明和谢雪晨的所作所为，也都是在与天斗争。我本性恶，但你回答的还不错。时机到了。
啊！